嗽咳痰半个月都没好，跟着中医刮开这里，不用总往药店跑，从大拇指的指尖向上臂方向刮，这里是我们的手太阴肺经，可以促进肺气宣降。肺经上的列缺穴可以重点按压，宣肺解表。两个虎口交叉，食指尖下有个明显的骨缝，按下去有酸胀感，这个位置就是列缺。像已经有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的朋友，还可以搭配姜胆咳喘片来调理，可以祛风化痰、止咳平喘。平时感冒后的咳嗽咳痰也能用，你都要记好咯。